这是农村山上的一位老奶奶给我倒茶水喝。今天的主要干活内容就是给他家修一条路，修整条路填土方比较大，东家把取土的地方指向了他邻居家房子后面。今天干的这个活可谓是一石二鸟，做一件事两家人都得到了好处。我们一起接着往下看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先把这一根废弃很多年的电杆给它挖掉。修路我们先不急，先把这房子旁边周围给它清理一下，弄平整。因为这座房子等不了多久也要拆掉重新修建，所以这个地坪挖坏了也没有关系。我已经叫了一个货车过来，把这里弄平整过后就作为他掉头的场地。现在挖的位置就是房子后面取土的地方，我先简单的给他降出一个平台，挖机站在上面。没想到这个土这么黏，才挖几下土就粘在了斗上面。货车上来的位置，这里是一个陡坡，估计从这个位置上来有一点悬，我先挖一斗干土过去看一看。给它铺平过后用挖斗拍一拍，结果还是开不上来，就得重新给它修路了。看了看地形也没有更好的位置，就直接简单快捷的从车子前面这里给它修一条土路上来。车子很快就开了上来，再把这个倒车的位置给它铺一层干土，因为土下面比较湿润，车子轮胎压了过后就很容易打滑，只要刚开始第一车或第二车少装一点，车子可以正常运行，不限车，顺利的把土转出去，后面基本上就没有问题了。整个货车转出来的土就是填下面这一条路。刚开始货车每倒两三车土，我就得挖机过来用推土铲全部给它推下去。给老奶奶家里面修的这条路，我大概算了一下，需要200方土左右。这个货车我就计划每车给它装5方土往外面转运，一直从早上装到了下午，一共装了40车，就刚好200方土。这里面取土的位置也经过我的计算，在一开始挖的时候我就计划挖5米宽，然后刚刚好取完200方土过后就形成了一条直线。该说不说，这房子主人要的就是这样的效果，以后重新修建房子把后面挖宽了过后，场地就会更大一些。现在土已经装得差不多了，我就把这里的路给它修一修，就安排货车先回家。现在时间也不早了，第一天就这样愉快的结束了。现在时间来到了第二天，今天我就计划把这里的活全部一次性给它做完。修路我们先不急，先把挖机开到这座房子后面，把屋檐沟给它掏一掏，顺便把后面再给它整平一下。至于现在房子后面的坡是垂直的状态，我也没有去进行修整，也是有一定的原因，毕竟挖机费用全部是老奶奶一个人承担，去刷里面的坡一定会耗费不少的时间，随之挖机的费用也会增高。综合的考虑了一下，我就跟房子主人说，你家以后还要拆房子，挖机肯定还会来，到时候挖屋场的时候就顺便把后面的坡统一刷整齐就 OK。 他听完我这样说感觉也非常的有道理，便也同意了我的说法。我现在的主要目的就是把所有的土全部给他转到老奶奶家门前这里。生活在农村赚钱也不容易，大家邻里邻居相互体谅相互支持，这是最好的结果。今天做的这个活，这位老奶奶跟她邻居都是各取所需，老奶奶的精神就是想修一条车子可以通往她家的路，而她邻居就刚好想把房子后面挖宽一点，为后面修新房子做好准备。这里还有一颗废弃的电杆，小心翼翼给它放倒过后就给它推到边上。老铁们不要误会了，这是一颗没有拉电线的电杆。挖机仔细地从地坪里面把所有多余的土全部给它清理下来，属于他邻居家里面的地碰都不要碰，只是把表面一些松散的土给它挖走就可以了。现在挖机来到了老奶奶家门前这里，先是简单的把一些杂树给它挖掉，接着就开始平整整条路的轮廓。
挖起来了一块石板，这位老奶奶她想要，就给她丢在地坪里面。这里是老奶奶以前家里面的一条老路，非常的小，我就把整条路全部给她往里面移了50公分。在同时拥有大路的情况下，小路也给她留着。刷下来多多土，就给她挖起来往前面转，先把地坪接头的位置给她填到饱满的状态，每填一层就要用履带来回的进行碾压，毕竟这个位置填土方有这么高，如果不碾压的话就很容易下沉，到时候边上垮塌，最后还不是要找到我。碾压的过程我就没有统一的在视频里面展现。把前面接头的位置做到差不多的时候，我就开始后面的工作，把里面的边坡统一的给它刷出来。整个刷坡的过程需要注意一点的就是，不要把里面的地坪原先的老土给它挖到。这里是水泥路接头的位置，按照老奶奶的要求，把接头的位置给它下降10公分左右，方便以后到混凝土的时候不会凸出来那么高。挖起来多的土就继续往后面转。现在整条路坡度不是很大，有这么多土一定要把它修得缓一点，看起来非常的自然好看。第一次剪平不需要很精细，只需要把宽度和轮廓给它修整出来，接着再用履带来回的从边上碾压，直到把整条路全部给它碾压结实。这时候老铁们是不是感觉还缺少一点什么？没错，就是还差一条水沟。这位老人家就给我指了指这个位置，就从这里开始，从里面给它掏出来了一条小沟。水沟掏好过后，接下来就精细的把整条路给它全部整平。老铁们接着往下面看，他邻居后面做了一件事情让我非常的难受，感觉是在欺负人，也让我非常的生气，欺负这位老奶奶不懂。如果是换成我，我肯定不会同意他那样做。整条路我修好了过后，老铁们就知道我说的是什么了。现在挖机把整个路面第二次精细剪平完成过后，就用挖斗放平于地面，高的地方就往矮的地方扫，把整条路全部仔仔细细给它扫平。现在挖机来到了地坪接头的位置，把外面的边坡统一的给它拍平。由于这里填土方比较高，下面的位置拍不到，把能拍的位置全部拍紧过后，挖机就开到了下面田里面。由于下面这块地是老奶奶家里面的，就可以随便走。开下来过后，就把下面的边坡全部使劲的给它拍紧，拍一遍、两遍、三遍，反正东家不会说你磨洋工，因为他也知道这路边拍得越紧越好。现在挖机从田里面开到了路上，简单的把上来的缺口给它整平一下。接下来的步骤就是用履带从最边缘的位置开始碾压，一个履带接一个履带，仔仔细细全部碾压一遍，边上压不到的位置就用挖斗给它拍一拍。只要按照我这样的方法修路，整出来那绝对是平平展展，看起来非常的结实。都看到这里了，老铁们帮忙点一个赞，感谢大家的支持。老铁们觉得我修的这条路怎么样？是不是看起来还可以？感谢大家的发财手帮忙点一点弹幕。现在挖机往前面开，来到了地坪这个位置，把这几块条石给它收一收。听这位老奶奶说嫁到了这里大半辈子，今天终于通上了路，心里面非常的激动。现在挖机开到了水泥路的位置，在这里挖一条水沟。现在挖机干的活不是老奶奶家里面的，但是挖机这个费用是老奶奶家里面出，就是在这里埋上一条水管。这个倒没什么，挖机也没有挖多久。接下来才是让我非常难以置信的一件事，他邻居竟然叫我把挖机开到了他家房子后面，说他在后面撒了一条石灰线，这是土地的边界位置，叫我以刨水沟的方式给他挖出来了一条边界线。虽然在这个位置挖出来了一个缺口，但以后的山水特别大，肯定所有的水都流向了这条路。当时老奶奶还以为这只是一条土地分界线，他邻居可真够聪明的。
既可以当成土地分界线，又可以当作房子后面的围水沟。保全了自己的房子，却没想这条沟的水流向了哪里。山水那么大，冲下来就直接到了土路上面。老奶奶家里面的人还单纯的以为山水下来过后就可以从路旁边这条小沟流走。我也把这当中的利害关系跟老奶奶讲了一遍，说以后的山水全部流向了你这条路上肯定不好。看得出来老奶奶也不想破坏邻居关系，也不好去多说什么。他说修这条路都靠他房子后面这些土填起来的。从这里就看得出来，这位老奶奶非常的善良，心又好，还给我端茶水喝。这老奶奶一定是一个好人，大家觉得我说的对不对？遵从他的意思吧，反正挖都挖了，我也只是一个旁观者。趁着他们接管的时间，我再把整条路来回的给他碾压了三四遍。现在就来到了水泥路接头的位置，开始回填这一条波纹管。这条管主要流的水就是他邻居家房子后面的屋檐水。简单的回填完过后，就用挖斗给他拍一拍，拍结实过后就开始回填上面这一节。 OK 老铁们，整条管就已经全部回填好，把表面给他扫一扫，烫一烫。这老奶奶可真是一个大好人，挖机挖沟埋管，所有的费用都是算在他的头上，他邻居一分钱都不出。现在挖的这一条沟是另外一户人家里面，他也去买了一条这样的波纹管，叫我给他挖一条沟，把这条管给他埋在下面。现在干的活基本上与老奶奶家里面都没有关系，但是这个费用都是算在老奶奶头上的。这旁边的邻居都是想叫他帮一帮忙，挖也挖不了多久，十几二十分钟也花不了多少钱，就叫老奶奶帮帮忙。老奶奶也是碍于面子，也不好多说什么，也只好无奈的答应着。这条土路真的是太陡了，这里简直就是一个直角转弯然后上陡坡，而且接头的位置还是交叉轴，我估计没有几辆车能从这里开得上去。现在路也修好了，他邻居家里面的活也帮忙干完了，就来到了取土这位邻居家里面。表面多余的土是没有了，只是简单的给他扫平一下，然后再用履带来回的全部给他碾压结实。这样做的好处就是下雨天就不会那么淋漓，毕竟从他家房子后面取了土，还把他家地坪全部给他破坏掉，所以就得非常精细的把他房子周边给他弄平才行。今天的活也快干完了，最后听老奶奶说，他家的房子下雨天经常漏水，已经很久了，这是不得已才出钱修了这么一条路，方便货车开到他家门口。房屋漏水就是他以前的瓦不行了，就得换新瓦。这不，刚修好的路，货车就拉着新瓦来到了老奶奶家里面，所有的事都如他所愿。整个活就干了两天，加上货车的费用，一共收了老奶奶4500元。老铁们觉得这个价格怎么样？是不是感觉还挺划算的？货车给了1200，我自己留了3200。最后感谢老铁们的观看，喜欢的帮忙点个赞，加个关注。